题有人觉得很烦，然后很简单，可是来，我们该算的还是要算一遍啊。你不算一遍的话，你考试，我如果其实出这种常数给你，你会，它这种题目叫常数的题目，非常简单，非常简单。可是问题是，你还是要经过一个替代的过程哦，因为这是一个让你了解这个整个算法的一个很重要的过程，你要好好的算一遍。我现在这个蓝色的不差，对不对？那理论上，其实我现在只有一个式子是什么？是 uxx、uxy 跟 uyy 嘛，所以我是什么？是一个 uxx 加2倍的 uxy 减3倍的 uyy 等于0。我后面都没有一次项，对不对？是吧？好，那我们第一步求什么？第一步要先求什么？求那个 c 跟 e 塔。那 c 跟 e 塔怎么求？是不是 dy 对吧 ？dx 等于多少 ？a 分之 b 加减根号 b 平方减 ac， 可以吗？我现在已经把下个礼拜考试的解法步骤整个跟你们讲一遍，差别只是哪里？差别只是我题目换个系数而已啊。我解法一模一样，知道吗？你们好好看这里，这是解答。我们看这里啊，那这边怎么算 ？a 等于多少？1 b 等于多少？2 b 对不起，不是2是1啊。你看这那个是2倍的 ，b 是1 ，c 等于多少？-3。所以我们得到什么？所以我们是得到 dy、dx 等于多少？1分之1加减根号1减3，1加3，对不对？是不是等于1加减2？这边有没有问题？这边可以吗？收放可以吗？可以哈。好，那我们得到什么？是不是等于 y 等于多少？3x dx， 或是 dy 等于多少？负 dx， 对吧？然后积分，最后得到什么？c 等于多少 ？y 减 3x， e 塔等于多少 ？y 加 x。好，说话有没有问题？没有哈，这边都可以哈，可以吧？简单吧？简不简单？简单哈。好，我的目的是什么？我的目的是要把这个方程式变成什么？变成标准式啊，就是我们都知道是 u 的 c 跟 e 塔 ，maybe 就等于0了。可是我们知道它答案就长这个样子，不没关系。我们还是要证明它答案就长这个样子。我们怎么做？我们开始要什么？你如果直接写这个的话，我会叫他扣分给你，知道吗？你不要，因为你没有告诉他怎么来的，你并没有告诉他怎么，你偷看的，所以这里还要这个送奖惩罚，你会知道吗？可以吧？因为你根本没有那个没有过程，就会答案这样子来的。我打大问号，然后开始画叉给0分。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东西，同学看一下 ，UCC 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个东西是新的那个参数，你这里不能微分的。然后刚刚有同学问一个问题哦 ，cx 的平方有没有等于 cxx？ 这两个有没有一样？不一样，这是谁 ？cx 平方是什么意思？是 cx 乘上 cx， 请你不要搞混哦。好，那我们开始来算。好，那个你现在 c 跟知道，所以我们知道什么？我们知道 c 的 x 等于多少？-3，然后 c 的 y 等于多少？1，然后 e 塔 x 等于多少？1，e 塔 y 等于多少？1，然后 c 的多少 ？xx 等于多少？0。还有什么 ？c 的什么 ？xy 等于多少？0。我知道，我现在看。然后 e 塔什么 ？yy 等于多少？0。cxx 等于多少？0。cxy 等于0。cyy 等于多少？0。可以吗？可以吗？好，那我们接下来就带这个是考试的时候呢，假设我有给你，假设我不给你，叫你证明，你应该也可以有，这是送分题嘛，对不对？我叫你证这个会不会证？会不会证啊？不会证的赶快学会啊！这个不会很难，你要把它学会，这个因为这是最基本的，否则你不知道怎么来的，可以吧？好，那我们开始带。请问这边多少？来，直接告诉我，来，这多少？多少啦？是不是9？对。这多少？-3吧，是不是-3？-3乘以-1嘛。这多少？1，对吧？好，这个呢
4吗？负3吧，负3啊，不要乱讲好不好？然后这个是 x， 这个是什么 y 负3，然后 y 的话是1，这是1，这个1嘛，这个0，好，这个1是，对不对？1，好，最后得到什么？请问这边 OK 吗？9负3 100，所以我得到什么式子？你们考试的时候就要给我这个式子哦。考试的时候给我这个式子，我现在跟你讲就是 SOP 哦。你算的时候就是算那个，你照我这样算，把它算出来哈。请你回去好好练习，我会给你几题，你要练习一下，照我这个方法算。你不要觉得很烦，你们开始的时候都不会跑步，都什么都不会，所以你们一步一步好好把它做完，知道吗？所以我得到什么式子？我得到什么 ？UXX 等于什么？等于什么？9倍的 UCC， 然后减掉6倍的什么 C 伊塔加 U 伊塔，UXY 等于什么？负3倍的 UCC 减到2倍的 UC 伊塔加 U 伊塔，然后 UYY 等于多少 ？UCC 加2倍的 UC 伊塔加 U 伊塔。请问这边有没有问题？收发这边可以吗？会不会很难？不会。会不会很难？不会。后面的可以吗？可以吧，简单吧，对不对？好，那我们题目是什么？我们题目是不是1乘以什么？这是不是乘以1？这是不是乘以1？这乘以什么？乘以2，这乘以什么？负3，对吧？所以我们把它乘进去，随便什么，3、6，负3，对吧？哎，这是负3啊，对不起，这是负3，负3、负6、负3，对不对？是不是啊？对，是啊。好，然后这边是2嘛，所以是负6，然后这边是负4、2。好，我们把它加起来，看到没有？就直接加了，对不对？请问有没有消掉？这有没有消掉？9减6减3 0 U， 然后这个多少？负6减负4减负6是多少？负16 UC 伊塔，然后这边多少？1加2减3多少？0。我们得到一个我们预期的结果，可是事实上，你一定要经过这个过程来证明你自己，跟自己讲说，真的，我得到的结果是什么？是多少？我得到什么？不是，他写负16倍。所以如果你们写负16倍的人，就是错，抄人家的。所以答案是什么 ？U 多少？请问这样做有什么好处？第一个，我转到标准式；第二个，我把解找出来。为什么我把解找出来了？我的解没有找出来了。我的解是谁？我的解是谁？我的解是谁啊？是不是这样子？是不是这样子？对。那我们来看这个题目，来，我们看题目。请问这个解是谁？请问这个解是谁？这个解是他。对。所以我的解是谁？我的解是谁 ？U 多少 ？F 的什么？加什么？是不是？好，现在，还是我要加 x 啊，没关系，都一样。好，我们现在来问你一下，然后现在这个你可以证了吧？请问一下，而且我考试应该考第3个，请问你证明它是它的解？我怎么证明它是它的解？带回去。怎么带？来开始练习一下，来 ，U 多少 ？XX 加上2倍的 UXY 减掉3倍的 UYY。请问这个 U， 请问 U 是等于多少？写一遍，告诉我 ，U 是等于多少？心算吧。负3的多少 ？F prime 的
y 减3x加 g prime 的 y 加 x，u x x 等于多少？9倍的，对不对？负3等于负3嘛 ，double prime 的 double prime 什么？加了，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没有啊。那 u x y 呢？等下对 y 微分，负3的什么？然后加什么？好，那 u y y 呢 ？u y 是不是都是1啊？好，带进去，这边乘以什么？这边是不是乘以1？所以我得到什么？我是带进去是不是9倍的什么？加 g 的什么？然后加2倍的，2倍乘以多少？负3的什么？然后加 g double prime 的 y 加 x， 然后减掉3倍的 f double prime 的 g y 减3x 加 g 的多少？然后这等于多少？9减掉6减掉3是不是等于0？然后1加上2减掉3是不是等于0？答案是不是0？我们是不是把它证明出来，这是它的解，对吧？对。有没有证出来？懂不懂啊？可以吗？可不可以啊？简不简单？带回去。我现在证明这个是它的解，这个是我求出来的解，对不对？这个解是不是等于它？那我怎么知道这个解是不是满足这个方程式？那这个解 U 的话 ，US 会不会算？这个样会算吗？请问 US 不会算的举手。骗人，你们怎么可能都会算？没有人敢举手。US 的话，我用圈入嘛，我对它这个 argument 微分，再对 x 微分嘛，就答案是负3。然后这个样，它对圈入对它微分，然后再对 x 微分是1。然后继续对 x 的话，再微一次，是不是负3是变9？然后1是变1，那上面就2次微分嘛。所以你退回去，你自己要练习一下。所以下礼拜考试呢，我会求什么？我会求 ABC， 我会求 C 一塔，然后我会求标准式，然后最后让你验算一下，回去自己验算一下。最后那个验算也要算，红色下面的。好了好了，这个考试不考了，你们自己回去验算一下。我会让你考难一点的题目。哦，我以前他自己一份。他自己一份，好，你们同意的是？对。好。太难。 36号也是24号。那个，请问这样的方式有没有问题？那个化工，请问这样的方式有没有问题？我们这样的方式做什么事情？因为我们这样的方式就是说，我们把它换成标准式。标准式其实事实上在双曲线里面呢，它本身那2个特征曲线本身就已经包含解的内容，没错吧？它就是解，这好像就是解。这样有什么问题吗？有问题怎么样？所以考试。这里是双曲线，对啊。A 等于多少 ？A 等于1啊。B 等于 B 平方减多少 ？B 平方减 AC 多少？大于多少？大于0啊。这双曲啊，2条线啊，这是双曲啊。双曲对不对？好，再问一次，请问这样有没有问题？这个方法为什么很重要？因为这个方法，你们如果看郭老师的讲义，郭老师的讲义不是我们课本，我们课本都可以讲，只跟你讲答案，他没跟你讲为什么。很多课本通常没跟你讲为什么怎么来的，所以你不晓得那个怎么来的。我们这个方法跟你讲它是怎么来的，而且你可以解说很多，你可以解很复杂的题目，像我刚才的题目就很复杂，你不一定是常数，你可以解 x、y 都没有关系。这个题目事实上我可以给你一个很复杂的题目都可以解，这是一个完整的方法，懂吗？我的意思是说，这个是稍微难的题目，可是我以前在教偏微分的时候，其实我都讲过了，3年前我都讲过很多次哦。其实你们应该听得懂才对啊，听得懂吗？这边有很多，怎么样有问题？怎么样有问题？为什么直接问我嘞？什么问题？答案就是这个样子，这就是答案，而且答案就长这个样子，这就是答案，这就是答案。
就一个答案是那个。这个答案就叫通解，因为 f 跟 g 是你不知道的函数，这就是答案，这就是答案，懂没？这就是答案。f 跟 g 就是这个函数形式，它就是 f 跟 g 就是一个不特定的 f 跟 g 怎么算？到时候我们要用什么？我们可能要用一些边条件来跟你讲它长什么样子，懂意思吧？这种叫通解。不是先有那个，还有下面。哪一个？先有什么？下面那些只是证明。啊，这个我求教，我只是说我现在这个东西只是在验证说这个解真的是满足这个方程式啊，我只在做这件事情啊，你们听懂吗？再讲一次，我这个解求出来，这个解不满足这个方程式，我的这两个不是无干了吗？它是它，它是它，比如说我现在证明它满足这个方程式嘛，我证明它是它的通解嘛，听懂吗？这样可以吗？好，我们再讲一个，时间不多了哈。好，我现在讲的双曲线，所以双曲线都会了吧？课本的那个题目哦，不是讲义的题目呢？讲义的题目怎么样？讲义的题目可以当做常数，所以你下面还有几题？下面还有几题？下面还有几题？我今天是1、2负3，对不对？同学，我可不可以改成什么？141，141，然后呢，225，改成362。我今天改成141，改成225，改成362，会不会算？会不会算啊？不会算的话，你上次这种题目给我不会算，我就会给你 double 扣双重分数哦。上课跟你讲那么清楚了，很简单嘛，这不会很难吧？会不会很难？听得懂吗？都可以吗？不会很难吧？好，下一个，注意看讲义，讲义里面有没有印啊？